们，毛管家他已经不是机器人了。不信的话，你们就继续看。老规矩，先把小爱心点成红色，再把关注点成勾，传送到游乐场。毛管家，咱们看一下毛管家他真正的名字叫啥？真正的名字叫毛执事，他的生命力是2倍比例1卷利益，智力3，跟女主是陌生人。这名字有点怪呀，执事，执事应该是某种岗位吧？毛管家他不只是游乐园的管事，还是研究室的管事。咱们把毛管家带到他另一个做事的地方，毛管家另一个做事的地方在黑网后面。对，就在这里，这里既是毛管家做事的地方，也是毛管家的家。因为这上面写的樱花防卫研究所毛执事修理中心，毛执事就是毛管家的名字，所以这里是毛管家家，也是毛管家做研究的地方。咱们切换毛管家攻击毛神，看会发生什么。这里不可能打到毛管家，为什么毛管家会受伤？咱们再试一下，还是打到了毛管家。如果我们不攻击毛神，就不会打到毛管家。而且毛管家不喜欢吃酱油味的苹果，看到没？他说为什么要选这个东西？从这里我们就看出来，毛管家已经不是机器人了。机器人怎么可能有自己的喜好？说不想吃这个。